是，那我们接下来有请第十三号的参赛选手郑秀梅给大家带来一首《海鸥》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有请咧呢位朋友咧都系好犀利嘅唱家班嚟噶吓，我哋揾到郑秀梅为大家唱得呢一首翁善玉嘅歌曲叫《海鸥》，俾啲掌声俾佢好吗？而家咧亦都有另外一位朋友咧，準備上台咧，為大家係進行第十四首歌曲嘅演繹啊！佢叫張嘉良，揾到呢一首歌咧，就係叫做《如果沒有你》。是的，也是由原唱是李代沫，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歌手。那接下来呢，为大家演唱的是第十四号参赛者张嘉良带来的一首《如果没有你》。大家俾啲掌声好唔好啊？唔该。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，眼睛干干的，有想哭的心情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如果没有你，没有过去，我不会又伤心，但是我如果还是要爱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在哪里又有什么可惜？反正一切没有你，反正没有了自己，我真的好想你，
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，眼睛干干的，有想哭的心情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如果没有你，没有过去，我不会有伤心。但是要如果还需要爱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在哪里又有什么可惜？反正一切来不及，反正没有了自己，哦哦嘿，我真的好想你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哦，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在想你？谢谢。那以下的这个选手呢，我看见他选的那个歌曲啊，这首歌曲呢，当你老了呢，其实是一首很好听的作品，我自己很喜欢。不过呢，歌词啊和题目呢，其实都挺感动的，还有觉得很害怕一样的，就是老了怎么办呢？每个人都会老的嘛，老了之后怎么办呢？仔女又不要我了，电台又不要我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呢，要听歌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要给一些掌声下来呢，这位歌手陈国忠先生为大家演绎这首歌《当你老了》。是，有请第十五号参赛者陈国忠给大家带来《当你老了》。啊，好帅，帅哥，给点掌声。当你老了，头发白了，睡意昏沉。当你老了，
走不动了，炉火旁打盹，回忆青春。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，爱慕你的美丽假意或真心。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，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。当我老了，眼眉低垂，灯火昏黄不定，风吹过来你的消息，这就是我心里的歌。当我老了，我真希望这首歌是唱给你的。